later. 大家好，我是一路爷。今天呢，来聊一聊这个魔幻森林这个草纲。已经很久没有拍过它了。那么现在这个状态，自从上次打头以后到现在，整个血红宫廷又开始长得很好了。那么前段时间呢，大家也知道我公布了，说会把这个魔幻森林去把它翻干，然后呢把它改成养盘皮。其实这个鱼缸真的非常漂亮，所有的水容都长得很好，整个生态都非常漂亮。我老婆那边也说不肯给我翻干，但是毕竟有一些东西时间长了，该翻还是得翻。因为在我的粉丝里面，很多都是一些新手，他们经常在后台问我，小的鱼缸能不能养原生鱼，能不能教一下怎么开缸，用什么设备。那么把这个缸翻掉的一个原因，也是为了可以跟大家一起去探讨，或者说学习小缸怎么样开溪流缸，怎么样开盘皮缸。大家看到吗？这里都长一个蘑菇了。所以说呢，才决定把这个草缸给翻掉。那么草缸呢，一样还会有，因为我会开一个60的草缸。在我的粉丝里面也有很多是玩草缸的，那么也顺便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我养草缸的一些经历，还有一些步骤以及一些技巧分享给大家。所以说这个缸真的是拍少一次少一次了。那么大家现在看到的就是我的设备，这个呢是创新 AT3338S 的一个主滤桶，再加一个菊花筒。那么到时候这个缸翻了就会把它出掉，如果有需要的可以联系我。还有上面的这个 AT5 的灯也是一样，也会把它出掉，因为盘皮缸用不到这些设备。而且我新开的草缸也买了一个最新的尼特利S 的那一款 AT5S 的那款水草灯，所以说这个灯呢会把它出掉。其实在拍这个视频的时候呢，真的是非常的不舍，看到这个景色，其实我真的是想要把它留在这里，因为这个草缸可以说是我花费了很多精力，然后呢也是我目前最喜欢的一个草缸。但是没有办法，为了我的粉丝只能牺牲它了。所以大家要记住，我曾经也是有一个梦幻森林的草缸。好吧，那么这一期呢我们先到这里，也是拍一下这个缸，留一个纪念也好，或者说重新的去说一下这个缸也好。那么大家敬请期待。